所以我就知道要换那个白色很亮一点的衣服，是不是？就变成你自己就有那个意识啊，所以真的是自助助人，对不对啊？所以我非常感谢大家借着你们在各处的生根发芽。 随机的讲也好，有系统的讲也好，逢人就讲也好，因着你们的努力，真的是跟你相遇的人都有福气了，有没有感觉？跟你遇见的人，他就至少得到安全然后你又关心他，对不对？所以真的这件事情不容易做，但是很有意义啊。那我们也看到一些统计哈，我们嘉义市真的也是做得很好呢，人家那个高龄者事故都没有上来。 都没有下来，可嘉义市是下降啊，所以真的靠了这些到处打拼的陆老师。那我们盼望呢，各区都一样，因为有些区域真的不太容易，但是只要有你们就有希望。所以我第一个真的非常感谢大家。那再来呢？开车哦，那再来比较重要是听觉。那有的老人家有失智症啊，有的误闯国道什么的哦，他说奇怪，怎么大家都逆向行驶？其实是他自己逆向行驶的哦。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反应能力的退化。 我们今天大概主要的主题，你如果等下吃便当，这个先记起来就可以了哦。好，那我们最重要就是老年性的视力障碍了哦。因为照理来说，我们一般在开车要记得大部分90%都是用看的啦哦。那无咩啊开车，无看到咩啊开车哦。尤其是那个晚上有时候人夜视能力比较弱的那个也是有风险，我们等一下会再逐一的介绍。 好，那现在我就开始巡回演出了。来，台湾老人视力障碍原因第1名是，来大家思考一下了哈。刚才胡教授有说，今天问什么问题都是要回答什么。对，可是有2个老年怎么办？来，如果说50岁以上的话，大概60%； 70岁以上90%。所以即使你现在没有可能。 10年、20年后也是有可能会遇到同样的问题了哈。不过这个问题就刚才这位大姐所说的，其实问题现在解决方法是非常的简单的哈，开刀其实大概半小时到1小时就可以解决了。那它的原理然后我们知道，不管怎样今天怎样最多的就是老年嘛哈。对，大家知道老年退化性的白内障其实最多的，就像刚才大姐所说的。 我们接受紫外线的刺激，接受紫外线的刺激，你如果时间过越多，它里面水晶体啦，你看中间前面这个水晶体就像我们相机的镜头，它里面装的是什么？就很像蛋白的东西，冷清了冷清，经过1秒了，我手已经到了，对不对？多1秒，对，所以你如果骗钱，这个改成100块的跟你赌。 跟你赌看谁先碰到，一般人都会觉得，上面它隔这么远，怎么可能，对不对？对。还是你觉得我动作太快，我们找一个人来代替我？没有，我找一个人来代替我试试看，来有没有？来，没有，你是在做什么？上一次。 我是警政署第49届的模范警察，我是去年《语言》杂志的百大平民英雄啊。然后，不是要叫你们鼓掌啊，我只是要告诉你们说哈，一定要台前讲这个人很认真的，很认真的跟各位分享一些交安全的概念。这张照片是什么？你知道吗？这张照片是去年我们屏东董洁白报纸大节的电话条语店都喷黑云彩，希望业界有反光效果，这个不好嘛，对不好？好吧，到时欢迎请我吧。 那我就去日本啊而日本，看到人日本他们地方有下雪有无？才下雪了对不哈？就直接电话条，伊个电话条嘛惊人看袂到，伊就做一个塑胶材质的物件包覆一个电话条面顶，做一个反光的材质设计底顶。不过这是直线状的，没有把道路形态标示出来，所以就发明一个物件，箭头形式的，正反面的颜色不一样我就发明这个东西然后做了一个示范示范就是要示范它的高度换管道上面管道上适合列车辆的反射的光线那样或者做一个示范，看我按一下好吗？你上一页来按一下对，这是之前我真的时阵，拢按手看都无，你们拢看无？
吼，哦，拢看无，啊看无时阵人也是无注意挑车时阵吼，会安怎？会落着，弄着电话挑嘛吼，吼，啊嘛装落了会安怎知无？装落了足光啊，你看无？吼，然后两边的线都无共款无？吼，这顺下跟一下，啊你就很远你就发现这个道路的形态是什么款的，电梯你看出来。靠有种风险啊，对不吼？我们帮助别人这是一个带幸福、带好的代志吼。我讲起来带有风险的代志哈，好，我感觉是安尼，我感觉是安尼。啊，所以讲我一直以来哈，如果有机会叫我去宣导、去演讲哈，就怕我自己不会讲啊。如果我会讲的话，我尽量去讲，我能够尽量去讲啊。啊，刚刚跟各位一起分享的讲吼，虽然这个康口当下哈，刚刚讲吼，不见得每个人都给你很多掌声，无一定大家拢做你这个掌声。啊，不过吼，只要有一个愿意听你，一个人愿意给你掌声，我感觉做有够。你讲对不？有。我们也把自己的掌声啊！哈，我们希望我们希望我们自己能够把，就是说，啊，我一个讲的进前嘛，因为我是高中警察吼，咱刚会在课的过程当中，一定有一寡认知风险的一寡，讲咱老大人吼，年长者吼，可能因就是身体变化，目睭啦吼，听力啦吼，各方面的感知啊吼，反应啊各方面有较退化，小可较慢淡薄啊。啊，所以觉得我了，明天有几把风险，所以我就不再讲那个部分了，我不再讲部分。我跟各位讲说哈，就我咱统计的数字，知影咱老大人吼，上大风险，即个用路的情形是啥物交通工具，啥物时间，咱大家分析一下。啊，数学我就8外的，9点2哈，9点2哈，9点2 500外的，伊的比例哦，伊的占总死亡人数的比例，就是讲吼，就是讲咱超死亡内底看一年在台湾县吼，一年可能车祸死亡人看偌济。不过咱这65岁以上高龄者的老大人吼，因占这总体的死亡人数，一定拢是2成5以上，一定拢是2成5以上。啊，不过恁会问啊，问题是整体的人口内底，65岁以上人占人口偌济人，恁知无？好，咱10%到10%，好，到今年为止哈，今年为止，我看一个7月份的出来是11.8，11.8的样子，11.8，对吧？哈，好，11.8，到上个月到7月份的时候是11.8% 的，啊，所以说，所有的因素都有等于哈，这几年的平均吼是26.62%，不过实际上伊的曝光，伊的人口总，这占总体人数11.8%，所以讲伊的事故的风险。危险的经验是偌济？是2点多倍，你看是2点外倍吼，2.3倍、2.4倍，相当于这样高的一个风险。啊，所以讲其实就是高龄者有啥物风险是讲，就是他们的身体哈比较不经碰撞啊，对不？效率要点低啊，好，那是前各个年龄层，你选择的那个悲剧不一样啊，不同的悲剧不一样啊，好，我即马唔答应这个，即马掠足安尼，我即马警察规定吼，迄个徛。靠，加几句嘛是讲，我那有几大共鸣词好，这个我们这些部分啊，这些部分比较学理上一些数据哈，我们就交给我们同学哈自己做参考，大概来上课，我们自己来参考，然后可以当然这可以说用来修办，对不哈？啊，个另外袂歹讲3摆，然后第2摆把酒摆、喙齿摆、记忆要求摆，啊第2摆拍戏流目屎、放屁剑。我无念哦，然后第3摆是半年起来几号摆，要安怎无半摆嘿，好，讲这个袂晓讲的就我讲的啦哈，袂晓讲的哈，大概这个找你们在示意像小大，几头发像小大，亲人小大哦，这是一个好的，它的虽有最高的指挥权，我跟这样讲，像有相关的机会款啊。在十字路口上，在路口里面哦，谁有最高指挥权？交通警察有最高的指挥权。好，交通警察的指挥比市红灯的指挥更加大。好，市红灯即便是红灯，交通警察叫你行，你嘛是要行。好，所以交通警察有最高的指挥权。不过路口嘛是无交通警察嘞，那就听市红灯的对无？哦，听前面听红绿灯的，那是无市红灯的。干到。好，就要知道知道嘛，对不？好，其实我有炸了一部呢，几款呢，啊，我会增加大家。